接下来为您播出道德观察。郭文彪的一天是从救人开始的。早上7点钟，我们刚刚起床，郭文彪已经从大海里救回了一个人。看这个地方，他是一个人掉海里了。一大早，村民郭定金在岸边行走时，不幸被一个浪花卷进大海里，幸亏郭文彪及时赶到，将他抢救了上来。再一点点就死了。再晚一会儿。根本没有办法划不落的呢，这个胶呢断掉了，这个胶不能动了呢。我水性很好，没有水性拉上死掉了呢，沉下去了呢。看着郭定金被送去了医院，郭文彪这才有机会喘了口气。对于他来说，刚才发生的这一幕只不过是他30多年救助生涯中最平常的一瞬间。碰到紧急情况的时候救不了，但是自己救不了，就马上联系他的。一般人救人的下面下水打电话来他就走。像我们遇到的很多都是说，海上无名尸体啊，或者说船上沉船之后掉到海里面去的啊，这一块我们一起联合救助打捞。48岁的郭文彪是浙江省温岭市石塘镇小沙头村的村民。因为家境贫寒，他很早就学会了独立谋生。13岁的时候，他就能摇着扇板出海捕鱼。15岁，在一次台风当中，他第一次救起了一位老人，从此就开始了他漫长的海上救人生涯。因为我是这样的渔民后代，因为小时候就是父母亲爷爷教的，渔民都是兄弟，渔民要帮帮渔民，渔民是最辛苦的。正因为了解渔民生存的辛苦，对于渔民提出的要求，郭文彪从未拒绝过。有人落水了，他下水救人；船沉了，渔民遇难，他会帮忙打捞遗体。郭文彪之所以能够从事这样一个特别的工作，不仅因为他水性好，而且在他的胸中有一幅详细的台州海域图，遇险渔民只要报出附近礁石的形状，他就能准确地找到位置。东海是一个台风频发的海域，温岭石塘更是出了名的台风登陆点。每逢台风来临，郭文彪的手机便开始响个不停。2005年8月6号下午，台风麦沙从海上移向石塘镇，因为恰逢天文大潮，再加上强暴雨，海上风力超过了12级。这样的极端天气，即使最有经验的渔民也避之不及。有4个当地渔民在台风到来前下到海面去绑被打翻的鱼排，结果被困在跨海大桥下，需要马上救援。郭文彪得知后，立刻跳上自己的小船，驶进风浪中。浪太大了，根本没办法开。船上下雨，加上那个浪打上来，把那个水排不出去，来不及排。你头伸一点出去，那个雨像那个狮子一样的打在脸上，眼睛睁不开。当郭文彪终于把船开到出事地点的时候，几个渔民已经在海面上被困了4、5个小时。这好像好几丈高嘛，雨也下得很大嘛，我们都看到自己就没希望了。平时几分钟就可以到达的路程，那一夜郭文彪用了40多分钟才将船开到出事地点，将4个渔民带离了险境。他来过来感觉到自己平安嘛，就有救了嘛。
救人救得多了，渐渐的，郭文彪的电话就成了当地渔民可以随时拨打的海上110。郭文彪的救助不仅及时高效，而且从不收取任何报酬。石塘镇村民都称他为平安水鬼。确确实实，你救助不是100%都成功的，往往有时候救回来活的，一个家庭逢年过节高高兴兴，没有救回来的老婆改嫁，儿子去外面玩。2010年5月8号，石塘的一条渔船失事，七人失踪。正在家养病的郭文彪听到消息后立刻出海救人，可最后只找到了6具遇难者的遗体。有一位船员的尸体怎么都找不到，家属一时情绪激动，失去了理智，将拳头挥向了郭文彪，导致郭文彪头部、腹部多处受伤。当时的时候他把我打死，确实很冤，真的想想冤，这么多天帮人家感冒了挂瓶，以后再去帮人家，是不是还这样打，想想把这条船自己也把它排出去撞掉好了，把这批的带带者一起死好了，想想又做不到。尽管内心有很多委屈，但郭文彪却没有因此停止海上的救助，而且他还会在海里打捞遇难者的遗体，其中一部分还是无人认领的无名尸。因为有的渔民嫌晦气不让遗体上码头，郭文彪就把无名尸运到离海港不远的小岛上。每个家属都不愿意把自己的亲戚放在海里面流浪，要把它弄回来落土为安，这是我们每一个人的心态。这些年来，郭文彪的民间救援队已经成为当地海事和渔政部门的有效补充。为此，2009年，当地政府为郭文彪提供土地，建起了中国最大的民间救助站——温岭石塘海上平安救助站。救助站目前有11个人，工资和所有的设备、耗油等费用都要郭文彪来承担。为了生活，也为了能更好地完成救助，除了帮助渔民清理螺旋桨收点费用，郭文彪动员妻子办起了渔家乐，但这些收入远远不能满足救助队的支出。加上每年市政府给我20万补助，局的渔家乐高一点，推加一点这个费用，局的都是在亏。即便如此，郭文彪也从未想过放弃救助的工作，因为看到每一个渔民平安回家，就是他最大的幸福。说实在的，因为说心里话，看见这么多人救回来，不是说光这么多人救回来，是这么多人，看见每家每户这个家庭逢年过节高高兴兴，真的，我觉得我很高兴。30多年来。郭文彪从大海里救回来的人多达700个，他也因此被选为浙江省人大代表，荣获了全国道德模范的称号，还有国际海事组织颁发的海上特别勇敢奖，他是唯一得过这个奖的中国公民。郭文彪啊，挺普通的个人，他不认识字儿，语言表达能力也很一般，但这并没有影响他在大家心中的地位。他用半生的时间守护着东海的平安，当有人还在马路边上探讨服还是不服这样的问题的时候，我们能看见老郭已经驾着船在惊涛骇浪的漩涡里把手伸向一个个无助的生命。活着才能谈论幸福，老郭救人不仅救了人的命，还救回了那些生还者一家子一辈子的幸福。
这位说着快板的警察叫史恩里，他是太原铁路公安处乘警支队的一名乘警。这些幽默的段子都是他自己创作的，他将时下最流行的快板语言运用到了自己的防盗宣传语中。学校是总结的经验，总结的是挺生动的，叫我们要防小偷，看到小偷要警惕，要有安全意识。他说一段快板，又说了一段快板，然后他又唱了一段，觉得好可爱的歌唱。不要睡觉，把东西看好。史恩里今年57岁，做乘警17年，最初并不是这样宣传的。过去那种车不有个小桌吗？瞧那小车，行行了行行了，把东西看看了。一到那个终点的区段，有个小偷的那个车站区间哈，我们就着急，就出去喊。1998年，史恩里的工作从刑警支队转到乘警队。初做乘警，史恩里和其他同事一样，都只是在每次行车过程中，针对列车上容易发案的时间给旅客提个醒。直到16年前，一起盗窃案件的发生，让史恩里开始重视起了自己手里的这个大喇叭。排队，排队，先保手机，排好队。1999年的一天，在史恩里执乘的由太原开往成都的1486次列车上，一位农民工哭着找到史恩里，说自己一觉醒来后，身上装着4000块钱的背包就不见了。这个钱是给孩子看病的钱，也是他半年的积蓄。由于案发时被害人正在睡觉，无法提供有价值的线索，史恩里只能寄希望于目击者提供的线索。就觉得自己挺内疚，觉得他们也挺冤枉，辛辛苦苦几个月的钱就没了，为啥能丢了？还是因为睡着了，还是因为防范能力不够？几经周折，虽然被害人的钱被分文不少的找了回来，但是破案后的史恩里并没有觉得很高兴。你要破不了来，也不能按每个案子都能破呀。从那时起，史恩里开始意识到，如果每个旅客都稍稍有些防盗意识，小偷就没那么容易得手。但很显然，用常规的宣传已经无法吸引旅客的注意力，更不可能让他们真正增强防盗意识。光说也不行，就得加点让大家能够引起注意，能够增长这个防范知识。怎样才能让乘客真正提高防范意识呢？史恩里为此绞尽脑汁，终于想到了被大家广为流传的小品和相声语言。但是回来以后，那会儿是个写字台了，这写点那写点，可多都是他的东西，那就慢慢琢磨。于是从来没有说过快板的史恩里开始琢磨起了编段子，他把安全防范常识编成了旅客容易记住的快板词。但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说快板，对于当时已经40多岁的史恩里来说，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为了把快板练好，他常常请老婆扮成旅客配合他的表演，给他提修改意见。在车上说呀唱呀，这得把自己脸面放下，为了安全你得放下个人脸面。从此以后，凡是史恩里值班的列车，旅客都发现了这样的一幕：列车一开动，总有一位警察拿着喇叭不停地在车厢里走动，用说唱的方式给大家宣传安全防范常识。你要打个快板，唱首歌，说个顺口溜，他那个情绪就激动了，他要激动了，我更激动了，车厢说的更多了，这个更融洽了。我跑车19年，跟我在一起搭档过的乘警非常多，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特点，但是史恩里的特点是最明显的，他最在这个旅客当中是最有影响力的。你不是说每个乘警都能达到这样跟旅客这样一种默契，跟旅客这样一种有感情的一种交流，不是每个人都能做到的。15年来，史恩里的快板从绿皮车说到空调车，又从空调车说到动车，
他编写的贼人十项、小偷十起、防盗十法等段子，不仅增强了旅客的防范意识，还让旅客在快乐声中记住了一位会说快板的警察。他也创造出了直乘列车零发案的记录。其实我们警察啊，不光是破案，其实管理与服务啊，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方面。特别是作为窗口单位，民警的形象是很重要的。那么什么一种形象？它一种服务的形象啊。那么不仅要打击犯罪，更多的要服务旅客群众。看见小偷一声吼，该出手就出手。再过三年，石恩礼就要从乘警的工作岗位上退休了。他说他会把说快板的方式坚持到自己离开的那一天。旅客出门就是在家牵手好，出门一人奶，他会有很多不便，我们替他想一想，创造点方便，给大家提供点服务，再保证安全。这我觉得这挺好，谁也会满意的。谁做工作让别人满意了，自己也肯定高兴。史恩礼是一名乘警，在他的职业生涯里几乎没碰到过什么惊天动地的大案，更算不上人们心中敬仰的神探。但史恩礼收获了另外一种幸福，那就是通过用心服务、真诚助人，得到了社会的认同。他把执法者的温暖洒满旅途，让漂泊的人免于恐惧，一路平安。这是坚守岗位、履行使命带来的幸福，是所有爱岗敬业的人都能品尝到的一种美美的滋味。我是陆一鸣，明天见。